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恁着感谢这个上帝的上帝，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恁着感谢万主的主，因为伊的慈爱永远伫地。各位兄弟平安，咱欢喜三甲来礼拜，咱即时要来唱圣诗第262首，来敬拜主。262首来敬拜主，这首歌是非洲的歌吼，莫桑比克，伊是伫东非吼。莫桑比克可能较无熟吼，你若知影有一个国家叫辛巴威的话吼，伊是伫辛巴威的东边吼。莫桑比克啊，这首歌因非洲的名叫做 Zamuranza 吼 ，Zamuranza 吼，伊意思就是呼召来敬拜主吼，所以咱这个名号来敬拜主。啊，这首歌要唱这首歌爱较细腻的吼，这首歌有侪的切分音吼，你来唱好准。啊，伊的副歌的部分吼，咱爱先甲念好势，因为这歌词吼无啥顺吼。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吼，你这若念无顺，但是会唱啊无啥啥吼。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啊，这不只是要念好势，可能这咱来照拍子念吼，咱念互你看袂来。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个一解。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咱做念袂来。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个一解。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个一解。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咱唱看卖袂来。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个一解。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个一解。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刷落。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反复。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世间用无人通甲耶稣相比。好，安尼应该会使。咱等者，咱进入三甲来唱这首来敬拜主。各位下仔，咱同心来祈祷。至善的天父，阮伫遮对你呼求，对你呼求。虽然阮佮承受这个病毒的威胁，毋过阮犹原有望，每一工拢我靠你的气力来过日子，互阮通保护好家己，照顾好阮四周围的人。
伫即马台湾的情形，应该愈来愈好，愈来愈健康。有缘求你来保守、来引带。无论阮伫啥物款的境遇，阮拢学习伫你的听内面来相听。这是我要用主教示阮的祈祷文，同心来祈祷。愿伫天灵的爸，愿你的名圣，你的国临到，你的旨意得成伫地呢，亲像伫天灵。阮日时今日赐予阮，赦免阮的辜负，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无伫带阮入去，就救阮脱离迄歹个。因为国、权能、荣光，拢是你所有，到代代无尽。阿门。上帝啊，你的听袂改变，求你怜悯我。你有丰盛的慈爱，求你擦消我的罪过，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孽，洗清我的罪恶。我知家己的过失，我的罪恶不是伫我目睭前，我有得罪你，只有得罪你，我有做你看做邪恶的代志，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受你责罚是应该。我伫母胎就有罪，出世迄日就是罪人。你以爱的是内心诚实，求你教示我，互我心内有真正的智慧。求你洗除我的罪，互我清气。求你甲我洗清气，互我比雪较白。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互你拍碎的骨头，通欢喜快乐。求你毋捌无看我的罪，求你擦消我一切的罪恶。上帝啊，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求你使我心搁忠诚的心灵，毋通赶我离开你的面前。毋通对我收回你性的神。求你互我重新享受你救恩的欢喜，互我的心灵愿意顺服你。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罪人，互犯过失的人通归向你。拯救我的上帝啊，求你免除我的死罪。互我通大声称赞你的拯救。主啊，求你开我的嘴，我要称赞你。你无爱生礼，若爱我欢喜献。我若献烧化祭，你嘛无欢喜。上帝啊，你所爱的祭是痛悔的心灵，忧伤痛悔的心，你欢喜接纳。今日的经文记载是撒母耳记下卷第11章第1节到21节。撒母耳记下卷第11章第1节到21节。各位兄弟，请你掀开你的圣经，掀着，咱要当心我来念。撒母耳记下卷第11章第1节。年头列王出征的时，大卫找约押，甲伊的人臣，甲以色列人的众人出去，因就太赢亚门人，围攻拉巴。大卫犹原踮伫耶路撒冷。有一日要暗的时，大卫对庄立起来，伫王宫的厝顶行来行去，对厝顶看见一个妇人人在洗浴。妇人人生水真水，大卫为着迄个妇人人，就找人去探听。有人讲，伊敢毋是以莲的查某囝，迄人乌利亚的某巴塞巴吗？大卫找使者去带伊来，伊就来到伊遐。大卫甲伊同房，妇人人清气伊的无清气，就转去因厝。妇人人怀孕。找人甲大卫讲，我已经怀孕。大卫找人到约押遐讲，你找迄人乌利亚来我遮。约押就差乌利亚去见大卫。乌利亚已经来到伊遐，大卫问看约押好无，百姓好无，交情
好势无？大比甲乌利亚讲：你落去领导洗骹。乌利亚出王宫了后，王就送一份食米予伊。总是乌利亚甲伊主人的奴仆三甲困伫王宫的门口，无落去引导。有人甲大比讲，乌利亚无落去伊的厝，大比就问乌利亚讲：你今毋是对远路来吗？啥事毋落去你的厝啊？乌利亚对大比讲：约柜甲以色列甲犹大拢伫草寮啊！我的主约押甲我的主的奴仆拢则赢伫田野，我兼通转去我的兜啉食，甲我的某三角困吗？我指你的我，甲你的灵魂的我来救抓，我决断无要惊即个事。大比甲乌利亚讲：你今仔日游园带遮，明仔载我互你去。乌利亚就伫迄日甲第二日带伫耶路撒冷。大比叫乌利亚来，伊就伫伊的面前啉食。伊互伊醉，已经暗。乌利亚出去伊的眠床离困，甲伊的主遮的奴仆三甲做伴，也无落去因兜。计早起，大比写一张批，互约押，托乌利亚的手带去。批内面写讲，着派乌利亚伫正前极的所在，恁就对伊的后面摕来，互伊受拍死。约押围城的时，伫伊所在的勇士的所在，就派乌利亚伫遐。城内的人有出来甲约押交战，大比的奴仆死骨人呢，迄人乌利亚也死。约押找人用交战的事，拢甲大比讲，就吩咐使者讲：你用交战一切的事，甲王讲明白。王若生气，甲恁讲，恁交战的时，啥事必竟城墙，敢毋知因会对城顶射箭吗？前拍死耶路比色的囝阿比米勒的是一罪，敢毋是一个妇人对墙顶迄石木的顶墩，伫伊的顶面，互伊死伫地白斯吗？恁啥事必进城啊？你着讲，你的奴仆迄人乌利亚也死。这是今日的经文。以上。兄弟姊妹平安。疫情的中间，咱台湾真无简单吼，伫大家的努力内面，我们已经快接近降级了吼。毋忙真紧，就当甲大家相见面。伫分享今仔日的经文进前，请咱三甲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感谢今仔日会当搁一遍甲兄弟姊妹做伙伫线上做礼拜来敬拜你。愿你的圣神提醒阮，每一摆的礼拜拢是出伫你的恩典。帮助阮用虔诚的心来亲近你，互阮伫你的面前通得到你的欢喜，互阮的性命也通得到你的保守，将下面的时间交托仰望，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今仔日的经文一开始就讲到年头列王出征的时候，大比找约押吼甲伊的人生。伫顶一章第10章的是咧讲大比甲亚捫人亚兰的联军相拍，就是联军亚门跟亚兰的联军因咧相拍。第10章先讲到，因去甲亚兰人相拍，所以就互即个联军
的没办法结合在一起吼，亚兰人就不想要继续帮忙亚门人安尼吼。啊，伫遮的年头吼，中文和合本的翻译是讲过一当了吼，过了1年以后吼，就是讲伊破坏这个联军之后吼，1年之后啊，买当讲是新的一当的开始吼。列王出征的时候，伫古早时代吼。因大概是咧讲，差不多农作物收割差不多了吼，有了粮草会当适合去打战的时阵吼，所以有学者讲是春天的雨季过后吼，差不多是这个时间吼，大卫找约押甲伊的人性，甲一些的证人出去，因就太阳阿文人围攻拉巴，前1年攻破了联军吼，啊一当了后，因继续要甲亚门人吼相拍吼，毋过即摆大比王无甲约押的军队做伙出去，伊家己是留伫个耶路撒冷城。啊，军队战争的时阵吼，是安怎大比王无去，经文无伤侪交代吼。确实，今仔日的故事吼，战争毋是主要的场景吼，战争不是主要的场景吼，反正是用来交代今仔日故事的背景尔的吼。伫战争的时，王宫拄咧发生一件代志。啊，下面遮我有附一张图吼。啊，咱先来看这张图的地理吼。比较细一点的红圈吼是拉巴吼，就是今仔日约旦的首都安曼吼。啊，遮伫这个所在就是约押甲军队咧相拍的城市吼。啊，较粗的这个红圈吼是耶路撒冷，啊，就是大比王即时所点的所在吼，这2个距离吼，这两个城市的距离吼，在 Google Map 上看吼，你差不多塞车用2点钟会到啦吼。好，啊有一日吼，要暗的时，大比对城里起来，伫王宫的厝顶行来行去，啊对厝顶看见一个妇人人在洗浴吼，啊妇人人生啊真水。日落的时候，就伊表示讲啊，大比困一个足长的午觉吼。啊，犹太人的一天是对暗时6点开始算吼。经文咧表达是讲一个真轻松，无伤侪烦恼吼，前线作战。咱会记得吼，这个刚刚说的那个战争的背景吼，就是讲这个故事正在发生的那个时候。他的军队吼，约押的军队吼，在前线作战吼。不过这个王吼，无真侪欢乐吼，嘛真熟悉吼，可能常年的经验都还不错吼，所以他可以很放心。所以我头有讲吼，列王出征是这段经文的背景。伫这个背景下面，王伫王宫的厝顶行来行去，啊，拄好伫咧散步的时阵，看到一个妇人人咧洗浴，啊，个真水。其实看到人生了真水，本身毋是啥物太上大的问题啦，是后面刷下来大比3个赶紧的行动吼，来出的问题。第3则，伊讲大比为着迄个妇人人就找人去探听。第4则，大比找使者去带伊来。第6则，大比找人去约押遐。吼，伫经文咱会看到吼，每一个。找人去吼，拢发生一件代志吼，伊就大比一看到这个妇人人真水，就找人去探听，一探听到知影讲这个妇人人是啥物人，就紧找使者去带伊来，甲伊同房吼。啊，佮只要发现妇人人怀孕，就去紧找人去约押遐吼，要进行一个温默的行动。伊头2摆会找人吼，找人去要创啥？是为着要满足伊家己的欲望吼，啊无咧考虑讲后果的所行吼，伊无咧考虑后果吼，啊所以伊就才安尼去行。啊，当真正出代志了，伊第3个找人，目的就是要利用家己王的权力来暗砍家己的错误甲犯罪吼。咱可能会讲，其实咱甲大比无共啦。因为咧，咱甲伊无共伫倒位，因为我们是会考虑后果的，咱是会考虑结果的。
嘛是会当控制家己的欲望的。代表即款人，甲咱真正差伤济啊！检测咱一生内面无有实际上来犯着奸淫的罪，总是咱有可能伫别项的代志顶面，也因为甲大比王共款，有真大的影响力佮管理。咱也是意爱照咱的意思来行，反倒来互别人的管理、财产，甚至是性命来受到损害。咱实际来看，代表即个王，伊是安怎利用伊的王权来安排即场暗杀最结果的局。第六节，代表找人到约押遐讲，你找迄人乌利亚来我遮，约押就找乌利亚去见大兵。乌利亚已经来伊遐，大兵问，看约押好嘛？百姓好嘛？交战好势嘛？其实即款的请安本来是真正常的啦，但是因为咱知影伊看伊头前的动机吼，咱一读到即款的请安吼，一听到即款的请安吼，实在是会互人起鸡母皮，因为将来无人会去邀伊。一位有上帝同在的王，伊阁敖战争，阁敖款待人。吼，特别是前所罗王伊的子孙吼，对因阁真好，因为伊有答应过，他是一个守承诺的人，伊有答应过所罗王吼，甲约拿单会好款待因的子孙。啊，伫迄战争的过程中间，代表即个人阁对百姓真照顾，即位伫百姓心中的好王，既然是即款王，其实真侪人就恶咧想象。代表王伫遮，伊表面上是咧问交战好无？交战好势无？他问好像是在问军事，问约押好无？问将军好吗？问百姓好吗？问百姓好吗？实际上，伊即款的请安背后有更较大的目的。咱来看。代表甲乌利亚讲，你落去恁兜洗骹。乌利亚出王宫了，王就送一份食物互伊。洗骹吼，骹即个词，伫圣经吼是经过修饰的表达吼，就差不多意思就是讲直白一点，就是讲，洗清去男性的生殖器官吼，所以代表王是咧创啥？代表王是咧暗示。乌利亚吼，你会当回去甲恁某困吼。咱会记你伫迄路德记有无？路德躺在波阿斯的脚前吼，伊迄嘛是一个做文学性的吼，给它修饰掉，没有讲的那么直白吼，就是讲波阿斯的骹吼。所以有一寡学者吼，因是认为乌利亚伊是有听到王的暗示啦吼，就是提醒伊讲，你爱回去吼。但是乌利亚并无照王的意思去行。第九节，总是乌利亚甲伊的主人的老婆三角困伫王宫的门口，无落去因兜。有人甲大比讲，乌利亚无落去伊的厝，所以哇，大比就第二摆问乌利亚讲吼，就叫伊来甲问讲，你敢毋是对远路来嘛？啥事唔落去你的家啊？你不是从远方来的吗？你怎么不回家睡觉呢？好，希伯来原文吼，伊伫遮吼的情绪的表达是讲，哇，伊足惊讶，就意外吼，跟问讲，你哪会无爱回去吼？我拢互你回去啊，你怎么不回去呢？吼，代表伤惊讶。我想伊心内应该是咧想讲，啊，这个不是人性吗？那你回到家里就是应该要回去找老婆啊，好好放松一下吼。哪会安呢？伊搁较济，我又搁较济心内咧想讲，你不回去，我怎么逃避我的责任？我怎么闪避我的责任呢？不过我想即时的伊吼，应该无法度去发觉着讲，当人想要暗砍过失的事，是无气力去对抗家己的本性的。
当人想要掩盖过失的时候，其实才会无力对抗自己的本性啊。第十一节，俄利亚对大卫讲：约柜甲以色列甲犹大拢点抄来抄了遐。我的主约押甲我的主的罗伯，拢知影伫田野。我减通倒去我的家啉食，甲我的某相甲困嘛。我指你的话，甲你灵魂的话来救抓，我决断无要行这个事。俄利亚对大卫的应话，实在是真正确。虽然伊本身毋知影伊的王大卫，实在真需要俄利亚来替伊暗砍犯罪的问题。俄利亚伫圣经内面是大卫勇士的名单之一吼。这个名单吼，大卫的勇士吼，这个名单记载伫撒母耳记下卷23章39节。伫遐讲，迄人俄利亚强37个人，啊头前吼是其他的名单。咱知迄人虽然是伫迦南地，应该受到灭绝的7个族之一吼，因为上帝应允亚伯拉罕吼，甲以色列人要入去迦南地的时阵，伊讲我得靠要除灭黑人西布尼人什么什么什么啊，总共7族吼。但是圣经有记载嘛，有记载吼，当大卫王在逃亡的时阵，迄当阵有侪颠沛流离，伊逃亡的时阵是有时候被扫罗追杀，是在征战吼。迄当阵吼，在迦南地吼，就是以色列那个土地上面也有许多颠沛流离的人吼，差不多有600多人，600人吼来投靠大卫吼，来投靠他。俄利亚嘛是安尼来挖靠大卫的，结束了，伊来挖靠大卫了，就继续佮参与伫大卫的军队内面。所以伊对即句的应话吼，伊讲我约柜吼，甲以色列、甲犹大拢都还在田野吼，都还在征战吼。我的主，我的将军吼，约押，还有其他的军人吼，他们也都是睡在那个战争的田野那边吼。但我岂可自己回去厝吼啉食伫遐咧享受吼，甲阮某相甲困安尼。所以对俄利亚来讲，对伊的即句话应话吼，咱会当知吼，其实俄利亚是一位愿意遵行耶和华律法的人，虽望伊是外邦人吼，伫迄当阵，然后来归依以色列的吼，虽望是安尼，但是伊的应话内面，嘛表示伊尊敬代表上帝的约柜。伊的应话嘛表示伊忠心伫伊的主约押甲大卫的心上，甚至伊为着要甲大卫证明，伊真正是安尼想。伫古早时吼，无真轻松的凊彩救抓吼，你一定爱指一个比家己更较大的来救抓，要互听的人确定讲哦，对，你讲的是对的吼。甚至伊用真重的话吼来救抓，讲我决断无要行这个事吼，我只代表你的灵魂的话吼，甲你的话吼，我指着你的性命跟你的名吼来起誓吼，我绝对不这样做吼。但是呢，大卫王并无因为这款的救抓来受到提醒，反倒伊听了后，心内就惊，第3摆要杀个俄利亚。第12节，大卫甲俄利亚讲：你今仔日游玩大遮，明仔我互你去。俄利亚就伫迄日甲第2日，住伫耶路撒冷吼。大卫叫俄利亚来，伊就伫伊的面前啉食，伊互伊醉。
他让他醉，他让他喝醉，在王的面前，已经暗，欧利亚出去，伊的曾里困，他去他的床里面睡，甲伊的主，才会萝卜三角做伴，也无落去引导，即摆大比想要透过，互伊啉烧水，互伊啉甲水茫茫安尼看他会不会怎么样？看他会不会回家？赶快跟他的太太一起睡觉同房咱看大比王这3摆，甲欧利亚的讲话内面，咱会当感受到，伊真毋望欧利亚紧紧转去厝里甲伊的某三角困。这个故事的描写互咱真清楚。大比王伊想要暗砍伊惊淫乱的罪结果无拍算，伊安尼一而再再而三的对乌利亚讲结果乌利亚嘛无落去引导嘛无转去引导安尼咱实在是透过前一天乌利亚的对话甲大卫王的心态真的呈现了一个很强烈的对比乌利亚正义的话语嘛叫袂出滥用权力的王乌利亚正义的言语叫不醒滥用权力的王。第14节，过早起，大比写一张批予约拖乌利亚的手大去哇，这个就是真的就是催命符不过大比王知约知，敢若乌利亚家己毋知不过还佫有上帝知。第15节批来写讲，就派乌利亚伫正田集危机的所在真危险的所在，真危机的所在，恁就对伊的后面摕来，互伊受拍死。哇！这实在是甲我头前咧讲，大部分参与着伫大比王伫为以色列百姓征战。佫受到扫罗王迫害的大比王伊伫遐当咧受苦的时阵，他游走四方，对款待伊的人的好伊真恶地想象，这个人也做出这款的代志，确实是很多人会很难理解到，而且会非常非常惊吓。大比王到伫遮，还佫咧想尽办法，要去设计，要去陷害人。伊袂记得，当伊进前受到扫罗王的追杀的时，迄款真细致、佮谨慎、倚靠上帝、疼惜性命迄款的心情，甲迄款的态度。所以，其实有侪人支持大比王。到今嘛，现在伊毋搁再是受到追杀、迫害，伊是一个有会当掌握别人性命的王，伊是一个有权力的王。可是伊无搁再细致小心去想检测有人伫伊的手内面受到迫害无？伊甲迄当时的扫罗王想要对大比的追杀的理由无共款，大比甲扫罗王要杀人的理由拢无共款，但是因要杀人的动机是共款。扫罗王是惊吓大比来抢伊的王位抢他的王位。大比王是惊伊所做的歹代志去互人发现。所以，因两个要杀人的理由无共款，毋过因杀人的动机是共款。因拢要去想要拄起，会威胁到家己的人。他们的动机都是想要除去会威胁到自己的人。第16节，约围城的时，伫伊所在有勇士的所在，就派乌利亚伫遐，城内的人有出来甲约交战。大比的罗布死几若人，迄人乌利亚也死。约找人用交战的事，拢甲大比讲，就吩咐书家讲：
你用交战一切事甲王讲明白，王若生气，甲恁讲，恁交战的时，啥事必竟成城，敢毋知因为对城顶射钱嘛？前拍死耶路比色的囝阿比米勒的是之罪，敢毋是一个妇人人对上墙顶迄石磨的顶顿，伫伊的顶面，互伊死伫提比斯嘛？恁啥事必近城？你着讲，你的奴仆迄人乌利亚也死。大必用计谋要约利用战场，将乌利亚送去死。这其实算一个真直接的军事命令、军事命令吼。总是约亚嘛，毋是一个笨桶的人，伊无照大必对战场的吩咐来做，因为大必的处理其实伤过超工。约亚一看收到批吼，嘛应该知影讲哇。这个应该是要互死的吼，所以真有可能吼，约若是真正照安尼做吼，未来若出啥物大问题，也是讲大必无欢喜伊吼，会讲伊你挑过伊杀人吼，你挑过伊陷害你的那个士兵吼，所以伊收到命令的时阵吼，伊其实嘛是真聪明的。虽然我想为即个事应该抑个。毋知影是安怎，王一定要爱乌利亚死吼。毋过伊为着爱完成王的吩咐，伊就用另外的方式来安排。伊无照王的方式，伊照伊的方式来安排吼。毋过结果嘛是共款吼。乌利亚拢死伫战场吼。伊互乌利亚去敌军有勇士的所在战死伫遐。所以可能伫战事结束了后吼。后来，咱看经文后壁的交代吼，我想约后来嘛会知吼，因为王带伫乌利亚死了，王就去带乌利亚的某吼。我相信约真紧就会知影原因啦。但是咱甲知，即件代志伫历代志，伫圣经历代志上下卷吼，伊并无记载，伊是将即件代志吼直接甲忽略过去，就是。历代志里面是没有记载大卫王跟拔示巴这件事，他就是前面交代前面的亚门人跟亚兰人的联军之后，然后接着就去交代那个亚门人攻打拉巴的事情。中间在王宫王宫发生的这件代志，历代志并无记载所以咱读圣经的人会知，若是撒母耳无记载这件代志。做读圣经的人，有可能会掠做受圣经记载的人，拢是圣人，都是圣人吼。其实并不是这样子的，因为我知影特别是咱台湾人的性情我们很喜欢，我们也很想要在上帝的话语里面去找到一个可以效仿的一种榜样一种人物这是咱台湾的教育会互咱真较无会当去看到这款的人毋过咱常常会常常被建构一个形象之后，咱对一个人会认捌有一个面了后，咱真正就学去接受伊有无共款的迄面毋过伫今仔日这个故事若是照今仔日的社会来讲，这个王他真的是很坏，因为伊。利用伊的权力来逼别人就范放在性别上面来讲伊甲拔示巴这样的一个互动，就是权势性暴力权是权力的权，势是势力的势权是性暴力。权势性暴力是很广义的各种跟性有关的暴力行为。不过以这件代志，若是更较健康来讲它就是权势性侵不过伊是以色列的王在现在不知道我们台湾社会会不会站出来指证，纵然拿不掉他的王权，但是能不能勇敢指证他依然滥用伊的王权对乌利亚的某甲强暴他。我想要要用
这么严重的字说是强暴他？因为伫圣经新旧约的记载中间，其实无针对848的责备。通常圣经若要记载这个人会好还是歹吼，在作者的观点里面会给他一个上帝的评价吼。不过对新约甲旧约来看吼，848都没有被责备过吼，表示伊是真遵守律法的妇人人吼。伊伫以色列的律法里面是属于无犯罪，甚至是无辜受到侵犯的人吼，无辜受侵犯的人吼。这件代志，圣经的作者讲。上帝的看法吼，咱今仔日的经文无读到遐吼，在27节后半段，伊讲总是大卫所行的事，耶和华真无欢喜。圣经的作者为这件代志吼下一个结论吼，上帝的看法，就是大卫所行的事，耶和华真无欢喜。侪人看大卫。讲伊是上帝所欢喜的人，大部分的教会甲学者拢是讲，因为大卫伊的悔改、伊的认罪，就是伊即款的态度啊，通得到上帝的欢喜。这个讲法其实是对的啦，但是当咱咧学习圣经的人物的时阵，咱也着承认，人有伊软弱的时，当人大使用伊的权力去迫害人的时阵，咱嘛着爱谴责这款的行为，唔通忽略，不可以忽略吼这款的故事啊，紧紧就跳过讲啊，伊有悔改啦，伊有悔改啦，所以咱就去会记哩有悔改啊，伊是一个真敬畏上帝啊，对上帝欢喜的人，咱唔通干那对大卫的形象只有这一个面貌。因为真正唔通袂记哩，27节，我阁讲一遍，上帝的看法是，总是大卫所行的事，耶和华真无欢喜。伊大声今仔日咱袂看到后面吼，第12章吼，上帝上帝的差先知吼，直接去甲大卫讲吼，你所做的代志是唔对的吼。是要去谴责的，上帝也是会谴责这不应该的行为哈。是因为大卫他真的愿意被提醒，才会有后面上帝继续使用他的事情。但是咱唔通先跳去后面结论说啊，他是上帝所接纳，所以前面就这样过了。咱来看到大卫伊是认真爱悔改，才有可能未来。避免一犯再犯的代志。伫咱的生活里面，其实也常常有类似的代志在发生。伫社会、伫教会中间，对小块的代志到大的代志，伫生活中间拄到的人，从小人物到大人物吼，有真大的可能，当咱做唔到代志的时阵，咱的反应是甲大卫同款的。咱会不断想要透过机会、关系、权力来避免掉咱家己的责任，甚至想要透过机会、关系甲权力去堵起对咱有威胁的人。请咱一定爱会记哩今仔日的故事的结论是上帝看法，总是大卫所行的事。耶和华真无欢喜，愿咱拢有谦卑的心，愿意受现行的管教，无常常做耶和华上帝无欢喜的事。咱三个来祈祷。有公义、有怜悯、慈爱的上帝，阮谦卑伫你的面前，求你引带阮行正义的路，伫阮软弱的时，求你的圣心保守阮，无得罪你。当阮在犯罪的时，求你阻止阮。当阮犯罪了的时，求你挽回阮，叫阮的良心责备阮家己。当阮叫袂出的时，求你由阮，无放弃，教示阮，引带阮，帮助阮珍惜伫你话语的内面，叫阮所行的事是互上帝欢喜的。阮安尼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
各位兄弟，咱来唱圣诗第78首。耶稣，耶稣，迎听充满阮。圣诗第78首。耶稣，耶稣，迎听充满阮。这首歌嘛是非洲的歌吼，这是加纳。加纳是西非吼，它住迄个莫桑比克是东非吼。加纳的所在是伫非洲的西部。吼，因这非洲的歌拢有一个特色，就是会一直重复吼。啊，有当时是一个领，啊一个回应吼，起应的唱法。啊，今日这首歌《耶稣耶稣迎听充满阮》，伊是为副歌开始唱，啊来才第一节，然后再唱一次副歌，它结束，啊，即马它进入第二节哈。啊，这首歌的拍子是8/6拍，哦，8分音符哈，啊，一共每一节6拍，是那种3拍子的歌，一定要抓着那个重音哈。像1 2 3 1 2 3，一定要抓着迄个重音，一是重音吼。你若抓着无着重音，这首歌唱袂出迄个味道吼。好，来，咱来先唱一解，唱看觅啊。来，当1 2 3，来，耶稣，耶稣，迎听充满阮，甲阮来服侍，予你所安排慈悲。耶稣，拍谁？好，再唱一次那个副歌这边就好一遍。来，耶稣，耶稣，迎听充满阮，甲咱来服务，主你所安排慈悲的节，伊归老朋友脚前，静静来洗因的脚，主人真多劳碌的。服侍，反到副歌，耶稣，耶稣，迎听充满阮，甲阮来服务，主你所安排慈悲。吼，刚才你一定要把重音唱出来，噔噔噔噔噔，吼。好，咱继续的三角来唱这首圣诗第78首，耶稣，耶稣，迎听充满阮。耶稣，耶稣，迎听充满阮，甲阮来服务，主你所安排慈悲。伊为老朋友脚前，静静来洗因的脚，主人真多劳碌的服侍。耶稣，耶稣。各位兄弟平安吼，咱来报告。即马
疫情的状况有较好起来啊，吼，所以咱若是到7月26，那解除第3级，我咧想咱可能游园嘛是爱搁继续用录影的，吼，因为伊即马来搁降一是变做100人以上袂使自费嘛，吼，所以就算讲咱即马第3级解除吼，咱可能录影游园搁会继续吼，所以各位兄弟，遐尼久无见面，你敢袂笑脸，互相笑脸，请恁一定爱甲你的相片传来好无？吼啊，无咱安尼来讲啦，即礼拜吼要看大家有疼心的相片啊，啥物事？就是哦，你翕相时阵吼，看你要比安尼，这上细粒的，啊是要比安尼，吼，这中的，啊是要比安尼，这上大粒的吼。我要看大家疼心的相片，好无？哦，大家甲恁的疼心的相片拢传来，好无？吼，这久无见面，真正做笑脸，吼，希望大家拢身体健康，啊，拢都做顺事，吼，啊，会记得也甲相片传来。咱上尾要唱即首的圣诗619首，咱前行伫上帝的光。咱今日三首圣诗拢是非洲的歌吼，前面是东非，啊来西非，啊即首是南非，祖鲁吼，祖鲁的歌吼，西亚汉吧吼，西亚汉吧吼，这是祖鲁的歌吼。祖鲁一个这些国家，毋过因这厉害，他们伫1879年时阵吼，甲英国上强的军队小台时阵，因太赢英国人吼，这甲英国惊一条吼。祖鲁吼，这首歌毋知影伊的作者，啊，毋过伊是南非的调的歌吼。伫1992年的时阵，伫坎培拉，澳洲的首都坎培拉，伫开普世教联第7届大会吼 WCC 的时阵吼，啊，这首歌伫遐唱出来吼，啊，伫迄个时阵伫坎培拉这个普世教联的会吼，伫等迄个南非的主教图主教吼 Bishop Tutu 吼来吼，因为迄个时代的南非吼是白人统治的时阵吼，啊，真趣味，迄阵的南非的白人政府。叫做国民党，甲台湾的国民党共名吼，这两个党拢共款派吼。啊，伊嘛是会压迫这个黑人吼，非洲南非的白人国民党。啊，伊会组织像这个图主教去外国开会啊，啥物会，所以因就唱这首歌，伫听候迄个图主教吼。这首歌的特别的所在是3连音啊，等一下伊连用3连音的时阵爱唱到吼。
你若三连音无唱吼，这首歌就完全无成因南非的这首歌吼。所以咱唱一届，吼，唱一届啊，等者来做伙唱吼。来，来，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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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咱向前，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向前行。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吼，那个三连音要把它唱出来，哈。好，咱同心来唱先诗619首，咱向前行伫上帝的光。咱拢是伫上帝面前受恩典的人，虽望咱的一生有好有歹，总是咱有信心的提醒，咱的确无要行耶和华上帝所无欢喜的代志。咱着谨慎，我靠上帝的话，甲伊的公义，有好行做伫即个世上，做伊水的见证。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甲伫地，对即时直到诸葛来。阿门。